宣旭老师的一生才华横溢，高风亮节。因为那份不同于他人的洒脱豁达，那个未曾迟疑而喜舍捐躯的决定，让我们得以在他过世之后，接受无声的教诲，领略最难懂、最奥秘，却也最深刻的人体之旅。宣旭老师也是我们习医路程中的第一位病人，将他的故去化作无尽的爱与温暖，化作生命中的明灯，为我们照亮前方灰暗难行的长路，只期许我们未来能救助更多的人。时间的长河，在这100余天的日升月落，终于来到此刻。老师，您也为我们上了最珍贵的一课，希望我们都不要辜负了您这份高贵的情操。最后，请让我代表医学系第1组全体同学，对您说声，宣旭老师，谢谢您。那些曾像是飞快横越的无名列车，呼啸树立音墙于我们面前，呆立月台的我们，只能如此摆渡彷徨与不足间。但老师给了我们车票，何其有幸，我们能顺利抵达真理的终点，也是意义足具的一个起点，开始我们往后行医的下一步。感谢老师的大爱，愿意牺牲自己，并且包容我们，让我们能初窥生命的奥秘。今天要跟老师道别，我们心中真的是充满了不舍，但也很庆幸能陪着老师走完在这世界的最后一段路途。在此，我仅代表医学系第3组的同学，谢谢吴子典老师，谢谢您。潘老师，同时也是我们的第1位病人。感谢老师总是无怨无悔，默默地陪伴我们学习。在老师身上，我们看到了无私的大爱，也因此，我们以谦卑的心不断学习，只求自己能无愧于这份恩情。而这几个月来的大体实验，是我们身为医学生最深刻的一堂课。或许我们曾经迷惘，曾经乏力，甚至曾经犯错，但老师从不指责我们，只希望我们能汲取在老师身上犯下的错，然后在未来用正确的方式去对待每一位病人。今天是老师能给我们的最后一堂课，谢谢老师如此无悔又不求回报的付出。往后我们会汲取老师的无声教诲，纵使从今以后老师不在我们身边，我们也会永远记得老师的这份恩情。而我们在未来的医学生涯，也必定会用这份恩情回馈社会，让这份恩情永远流传。在这里，我仅代表医学系第4组，向潘老师献上最深的敬意。在大体课程中，我也要感谢主人们互相的指导与帮忙。每一次的实验课，看着同学耐心与细心的寻找一个构造，看着同学们对于一个陌生构造的讨论与争辩，看着已经先学会的同学指导着对大体仍不熟悉的同学每一个细节，再再都让我体会到团体合作的重要性，让我体会到人体构造的变化多端，也让我体会到当我在老师身上发现与结果图谱上一模一样的构造与排列模式时的醍醐灌顶。最后，我仅代表医学系第5组的全体同学，感谢陆晨美芝老师与所有大体老师、解剖学科老师、助教与全体同学，谢谢大家在这半年来的帮助与互相扶持，使我们能够对深奥的人体有更深入的了解。今后我们会保持着更谦卑的态度，更虚心为怀的精神，学习医学的每一个环节。再次感谢每一位大体老师与家属的付出，谢谢，谢谢。4个月后，今天我们接受了老师的洗礼，犹如蜕变般的，我们将带着杨老师您的意志继续学习下去，将带着杨老师您的大爱散播给更多人。收拾好行囊，我们知道老师的身体也即将回到会期的家乡，但留下的知识与感动将永远存在你们心中。最后，再次深深感谢您的付出与指导，为我们在习医之路上奠定扎实的基础。我们必定不会辜负您及家属的期待。谢谢你，亲爱的杨老师，谢谢。感谢老师的牺牲奉献，
使我们有这个机会实现所学。感谢老师的无语身教，使我们从错误中学习成长。感谢老师的无私大爱，使我们有这一辈子难忘的回忆，能在蓦然回首时深深感动。亲爱的大体老师，您对我们授予的最后一堂课已然落幕，我们将承接您的信任与期望，在医学这条路上坚定而自信地向前迈进。因为曾经有您的支持，我们将走得更有力量。老师，谢谢您。今天我们来到这趟旅程的终点，即将与老师做最后一次的道别。老师的生命就像是蜡烛，燃烧到尽头之时，无私地将自己的烛光给了我们，点亮我们每个人心里一盏灯。这盏心灯指引我们走过了大体结果学课程，也将指引我们继续走下去。在未来的人生路途中，若遇上了挑战，我们会捧着这盏灯，勇敢地走过去。当我们遇见他人遭受困难之时，亦会学习老师的无私大爱，用这盏灯温暖他人。生命中有尽头，燃起光辉，将会因为分享而在这人世间永远流传。最后，我谨代表医学系第8组所有同学，感谢每一位大体老师的教诲，感谢每一位伟大的家属，谢谢你们，谢谢。真正令我们不同的是内心的想法及表现出的特质。我们所作所为的影响远远大于身体的区别。除此之外，看着您生病后遗留下来的痕迹，内心一直不断想着，不知道你是靠着多大的勇气与意志力才能撑过这些考验。虽然最后没能战胜病痛，但也让我知道生命的韧性有多大。老师，谢谢您给我机会从您的身上学到的不只是医学相关的知识，更是您生活的态度与付出的精神。您对于生命的价值做了最伟大的延伸。期许我们能把所学应用到未来的行医之路上。我们会努力成为老师的骄傲。请代表医学系第9组所有同学向您致上最深的敬意，对您的感恩永远留在心里。老师，谢谢您。强韧的神经成了提醒着我们，无论未来面对多大的困难，都应该继续坚持下去。寸寸肌理，层层脉络，都化作老师对一名医者最深切的教诲与期盼。过去我们盲目的被课业考试追着跑，但在这门课，我们何其有幸能让老师牵着我们的手往前飞。老师，谢谢您，您在我们生命中种下的种子，已在我们心中发芽。在未来行医的道路上，我们将谨记您无私宽容的教诲，并用乐观勇敢的力量，踏实延续您生命的故事。亲爱的吴文宝老师，谢谢您。仅代表第1组同学向老师、师母及老师的家人们致上最深的敬意。幸亏有了老师无比包容与耐心的带领，陪着我们走完这趟医学生最重要也最艰辛的旅程。每当觉得沮丧、挫折，总会有身边的同学殷切提醒着彼此，不要忘记当初跟老师的约定，也总会想起蔡妈妈说的，老师只是面恶心善，不要害怕，要好好的跟老师学习。回忆至此，总会有满满的力量，能够持续努力，更加用心的跟着老师学习。大家实验衣口袋里厚厚的手绘笔记，满布黑眼圈的疲倦，只希望尽力回报老师无私的奉献。再精美的插图，再详细的叙述，也远远比不上老师的亲身示范。还记得启用仪式的当天，刘春凤老师的丈夫廖新贵先生用爽朗洪亮的声音勉励大家精进医学，发扬光大，造福人群。短短的一句话，在我心中回荡不已。我想，这也是老师对学生最殷切的期许。我仅代表学士后医学系第3组的同学，感谢刘春凤老师在生命的最后，毅然决定成为无语良师，带领我们学习成长。今天将由我们恭敬地送您最后一程。
祝福您在极乐世界能得到永恒的清净，而我们也将迈入医院，为世人的健康继续努力。黄鹤堂老师及老师的家属们，你们好。这个学期对我们而言，每个礼拜都扎实的充满知识与责任的重量。我们用近乎修行的态度，谦虚并且谨慎地从老师身上汲取知识，并学习如何温柔地对待。每次离开教室前，我们总不自觉地再多望您一眼，然后再一次地鞠躬说谢谢。老师，谢谢你给我们这么大的爱。重要的东西往往是看不见也听不到的，例如空气，例如阳光。虽然您不曾说话，不用课本，也不曾执起教鞭，但我们都知道您对我们何等重要。您沉默地带领我们学习，每一次在老师身上印证了课本中的知识，都让我们一次次的感叹称奇。感谢黄鹤堂老师，您是我们的第一位病人，我们永远感念您。另外，也谢谢黄老师的一家人，能让我们有这样宝贵的学习机会。你们的期许与鼓励，是我们努力前进的最大勇气。也因你们深厚的包容，才能让我们放心无顾虑的学习。最后，我仅代表牙医学系第一组，向老师及家属敬上我们最深的敬意。谢谢你们。您用牺牲搭起一座坚固的桥梁，让我们跨过想象的河流，前往另一个世界。曾有人说，须弥、芥子，在我们眼中，您的身体是一个崭新的天地，而您用宽容与慈爱，让我们疯狂地在这世界中寻找所有问题的答案，探索每一个角落。如今，我们满载而归，在离去之前讲的这段话，我相信您一定能够听到，并且因为我们的成长而感到欣慰。老师，尽管我知道我们所学的还远远不仅您所想要教导给我们的，因为您是用生命在教育，用身体在传授。但在这样的时空中，我想是时候该挥手说再见，因为不遗余力的您已经给了太多太多。如今，您就好好休息吧。我们这群无知的学生，曾经在广阔的医学之海边缘徘徊，而是您给了我们最重要的那把钥匙。现在，您的学生们要打开那扇门，向前走了。再见了，郭正宏老师，望您一路好走，并在另一端照看着所有您爱以及爱您的人们。请负责同学邀请家属献花。